我叫双拐全哥，来自山东省菏泽市鄄城县。今天呢，给大家唱一首《人生路》。哎，说起这首歌呢，真的让我们深深的体会到，人生这一路不容易。这不，转眼又到了冬天。就拿王和全举个例子来说吧。冬天马上就要到了，看看我都穿着马甲了啊！这几天我们这里一直刮风，刮得特别冷。我们一家四口有两个小孩，这个寒冷的冬天应该怎么过呀？所以说得操心呀啊！怎样让两个孩子快快乐乐、健健康康度过这个寒冷的冬天？咱大人没关系是吧，冷点儿咱就会照顾自己，但是孩子这需要咱们大人去照顾他们呀，是不是啊？我相信咱们家的朋友们，你们家也有小孩，是不是感觉这个冬天非常的难过呀，也非常的操心呀，让人。下面我给大家学唱这首歌。喂回首走过的这一段旅程，是那样的熟悉而又陌生。曾经彷徨过，哭过，也笑过，眼前浮现着漂泊的身影，短暂而又漫长的这段人生，不知在哪个驿站我们相逢。曾经付出过，恨过，也爱过，到现在留给自己的是什么？有谁能够了解人生的寂寞？有谁能够打开生命的枷锁？这段人生路，有谁陪着我？谁又能把我人生的潮起潮落？谁能知道幸福是怎样的生活？谁能知道快乐是怎样的选择？谁能静下来为自己想过，如何能趟过人生的这条河？谢谢。好了，家人们，这首歌先唱到这里了。喜欢点个赞，也欢迎大家下方留言评论啊！再见。好看。